我们来聊一个中国历史上特别有意思的矛盾体：秦朝。你想想看，一个只存在了短短15年的王朝，怎么就能给后面2000多年的中华帝国打下个模子呢？这听起来是不是有点不可思议？对，就是15年，你没听错，这就是中国第一个大一统王朝的全部寿命。说真的，比我们追的好多剧集数都少。所以问题就来了，一个这么短命的王朝，凭什么能在历史上留下这么深的烙印呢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儿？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解开的谜。好，要想弄明白它的影响，咱们得先回到起点，看看这个帝国是怎么来的。秦朝的出现其实是终结了一个打了好几百年的大乱斗，也就是我们说的战国时代。这可不是什么和平谈判，完全不是。秦国就是靠着一股子狠劲儿和绝对的野心，用他那强大的军队，一个一个地把所有对手全都给灭了，硬生生结束了持续几百年的分裂局面。但是光把地盘打下来还不够，秦始皇的计划要疯狂得多。他想把整个社会从里到外彻底改造一遍，而要实现这个目标，代价也是巨大的。你可以想象一下统一前有多乱，几十种货币在流通，大家写的字至少有7、8种不同体系，各地的法律、度量衡都不一样，甚至连马车2个轮子之间的宽度，都不统一。这对于管理一个国家来说，效率得有多低呀？那秦朝是怎么解决这个烂摊子的呢？他们的办法简单又粗暴，基本上就是3步走。第一，武力征服所有对手；第二，把所有旧的规矩全部废掉；第三，强制推行一套全新的、唯一的标准，没得商量。一个帝国，一种货币，一种文字，这一下子就把整个国家给格式化了。特别是统一文字，这简直是神来之笔。它让一个这么大的国家在思想和政令上能够真正的连通起来。说真的，这个影响一直持续到今天。不过，所有这些都是有代价的，而且是沉重的代价。你想想，修长城、造兵马俑，这些超级工程得耗费多少人力物力？还有那个臭名昭著的焚书坑儒，这些高压政策其实正在一点一点地把帝国的根基给掏空。所以你看，这个庞大的帝国其实很大程度上就靠秦始皇一个人撑着。当他这个强有力的核心一消失，整座大厦哗啦一下就开始倒塌了。它崩溃的速度真的快得吓人。你看啊，公元前210年，秦始皇去世，就1年之后，全国各地就爆发了大规模的起义。再然后到了公元前206年，最后一任秦朝皇帝投降，这个王朝就结束了。从开始到结束，前后还不到4年。这里面就有一个特别大的讽刺，对吧？那些曾经用来建立帝国的强大工具，比如高压统治、强制劳动，最后恰恰也成了点燃反叛之火，亲手毁灭掉自己的导火索。好了，绕了一圈，我们又回到了最开始的那个问题。对于这么一个看起来失败了的王朝，它到底给我们留下了什么？它真正的遗产是什么呢？那么，我们能直接说秦朝是个失败品吗？如果你只看它存在的时间，那当然是太短了。但如果你从历史影响这个角度来看，那这个故事可就复杂得多了。答案其实就藏在后来的故事里。我们看看紧跟着秦朝的汉朝，人家可是统治了400年，他们是怎么做到的？说白了，他们几乎是全盘接收了秦朝创建的那套帝国的软件，中央集权的政府、郡县制的管理方法、标准统一的文字。汉朝要做的只是在这套系统的基础上进行优化和完善。换句话说，就是秦朝的统治者自己失败了，但他们设计出来的这套治理国家的理念，这套帝国的操作系统，却获得了巨大的成功。它直接成了后面2000多年里所有中国王朝都在使用的基本蓝图。所以有句话总结得特别到位，我觉得可以作为我们这次探讨的结尾。秦赢得了中国的战争，却输掉了和平。他们得到的奖赏不是去统治这片土地，而是去永远的定义它。这可能就是秦朝留给我们最深刻的思考吧。